王，恭喜恭喜恭喜大王，贺喜大王能够迎娶紫霞仙子这样的绝世美女。小的们在，今天是我雄牛纳妾之日，也是小的们发财之时，待我迎娶了紫霞，你们都重重有赏。好，我反对。来来来来，等会儿那，我反对这门婚事。紫霞仙子是有条件的，谁能拔出她的紫青宝剑，才是她的如意郎君。大王，你能拔出来吗？要是你拔不出来，我想上去试试。谁家的小犊子？你还要上来试试？你成牛了吗？你说拔就拔，你当拔萝卜呢？你就拔出来了，滚犊子！我滚可以，但是我想上去试试。这孩子怎么这么固执呢？来人呐，把他拖下去！大王，我真的想试试。今天谁反对也没用，这事儿就这么定了，给我操办酒席。好。谁说我性谁个人谁说我性格随我吗？谁说我性格随我吗？我从小我就不吃，我从小我就喝吧。哈哈，你们还不知道我是谁吗？我今天就是来营救紫霞的至尊宝，至尊宝，至尊宝。从小我就脾气不好，就因为我姥姥去世去得早，但是我二舅姥爷对我好。我二舅姥爷临走之前给我个支付宝，支付宝里钱里边挺多，钱挺多，但是我密码不知道多少。哎，这都不重要。今天我就要大闹牛魔洞，牛魔王你给我听着，有种你就出来兰州拉面界打听打听。奶头牛见着我不跑，跑都没有用，我拽回来我就问你支付宝密码是多少。有没有人出来？谁敢在门口乱吵吵？你就是牛魔王是吧？看来红孩儿随你了，这小哥。我告诉你，赶紧把紫霞，赶紧把我的女给我放了，要不然，拿来，停呀停呀！哎呀，我的腿就是你的下场。来大王，谁敢在我的门口大呼小叫？谁在门口大呼小叫问话呢？我听声怎么像你呢？怎么可能呢？我是送快递的，你们要的斧子到了，快滚！哼，被你认出来了。你就是牛魔王吧？我是牛魔王，没有爸。你爸爸去哪里了？少跟我废话！牛魔王，你给我听好了，今天我斧头帮帮主至尊宝跟你玩命，因为抢了我的女人紫霞仙子。你竟敢抢了我的紫霞仙子！你抢了我的紫霞仙子！啊啊！我对你喊两声，然后拿你门口一块石头，咱们就算两清了。把石头给我放下。好嘞。真完蛋。什么？真完蛋。你说我完蛋是吗？你以为我喊两声就完事了吗？我还吹个哨撩死你呢。再见。给我站住。我这牛魔洞是你说来就来说走就走的吗？你以为我走来了我还能走回去吗？一会儿我打车还不行吗？我告诉你，敢往前迈一步，我就抽了你的牛皮筋儿，砍掉你的尾巴根儿，让你从此以后不能跟小母牛跳皮筋儿。我告诉你，我不是吓唬你，昨天晚上我可做梦了，梦见一个神仙指点我说，至尊宝，其实你是齐天大圣孙悟空转世，说我骨骼惊奇，天赋烙饼，天生利饼，天赋天生下来就会烙饼，说我烙饼烙得好，但是这辈子得防一个姓潘的女的，
他容易在我汤里边下毒。但是他说没事儿，你老弟回来就好了。你会解梦吗？是怎么回事啊？你都梦哪去了？梦水壶里去了。这么大点玩意儿还说你是孙悟空，我能怕你吗？那就动手吧，群殴还是单挑？群殴说句心里话，就我自己我还殴不起来，单挑我还不喜欢单挑，我就喜欢群殴。哎呀，受不了了，太磨叽了，大王快点打他。对，秦门，兄弟听大哥的，你们先下去，我今天选择跟你单挑。你中计了，谁跟你单挑？一支穿云箭，千军万马来相见。哎，上来。老大呀，二郎家你咋才到呢？我才到，我能来就不错了。追你追得好苦啊，马上到门口要追到你了，让一个车给我撞了，然后他说我是碰瓷儿的，我给他500块钱，我俩就两清了。白活完没有？完事上吧。他就我我今天来，我告诉你，我就抽了你的牛蹄筋儿，剁了你的尾巴根儿，让你再也跟小母牛跳不了猴皮筋儿。我都吓唬完了，没有用，有没有别的办法？老大，有反应了。什么玩意儿有反应了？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啥玩意儿有反应了？如意金箍棒有反应了。带他干什么玩意儿？那既然来了，那你就那你就出来吧。哎呦我去！本不想让你来，没想到你这么讲义气。你们我认识吗？我的法宝如意金箍棒，变幻无穷，神通广大，可以变大变小，你信吗？我不信。他不信。太怕了吧！小，大小，大大大大小，赶紧给我收起来，把那筷子放大镜收起来。老大，怎么了？又有反应了？什么又有反应了？知道我家老大为什么迟迟没有变身吗？告诉他为什么迟迟没有变身。哼，因为没有带上他。对，老大，这什么玩意儿？你告诉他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什么玩意儿？你问我干什么玩意儿？这啥玩意儿？圈儿，圈儿，不是，它是个圈儿。你看，上面有卷儿，像两个小花。这是什么？花卷儿。不对，是花圈。你戴上这个花圈，你就可以上西天。我不去，我上什么西天？我今天送他上西天。今天我就送你们俩上西天。72变。啊，你会72变？没有办法了，老大，这招太狠了。我知道，但是我也没有办法呀。这招太狠，用这招一出，我跟你说，方圆百里寸草不生，容易遭到舆论的谴责。老大，咱别使这招，行吗？没办法，现实就是这么残酷。看我72变，干就完了。今天新鲜改变，再见。美丽极限，爱漂亮，没有终点。不管是极限不变，爱漂亮，没有终点。美丽极限，爱缘分。来人呐，把那两个说相声的给我整下去。谁呀？我呀。嗨，去你的吧，我先走了，老大。我也走了。波罗蜜，别在我门口卖波罗蜜。波若波罗蜜？什么波罗蜜？我也不是卖水果的。波若波罗蜜咋的呀？甜呢？波若波罗蜜是一个口诀，这是月光宝盒，我喊波若波罗蜜，我就能瞬间在你眼前消失，影儿你都逮不着。波若波罗蜜，给我站住！别管后面加字儿，前面后面都不能加字儿，求你了！你看我表演吧，波若波罗蜜，唰！哎呦我去，你怎么跟我来了呢？咱俩根本就没动弹。念反了吗？大王，你大王，大王，
大王，吉时已到，赶快迎娶紫霞仙子吧，您可别动气呀。你给我等着，你等我结完婚我再收拾你。紫霞仙子到。紫霞，至尊宝，你真的来了。怎么会不来呢？曾经有一份真挚的爱情摆在我面前，但是我没有去珍惜，直到失去了才后悔莫及。如果老天爷，如果老天爷再给你一次机会的话，你会对他说三个字，过时了，有意思吗？今天我就当着你的面娶了紫霞仙子。给你点脸了吧。来来来来，靠点边，别刮着啊，往后上一上。老弟啊，哥们也好，爷们也好，牛也好，猴也好，都给我消停的。上外面你打听打听，牛棚乱不乱，铁扇公主说了算。老牛在哪呢？我搁这呢。站着呢？没有，跪着呢。胆儿大了，给你点脸了吧。别扇我，别扇我，我都你惯的。今天敢当着我铁扇公主的面纳妾。我闹玩呢，扯淡呢，搁这。今天我就成全了你。你要干什么？移魂大法。紫霞，紫霞，老弟啊，哥们也好，爷们也好，牛也好，猴也好，老牛想纳妾是吗？这还纳啥妾了？我就喜欢你这小身材，铁扇公主，我不纳妾了，就喜欢你。说好了，说好了，就爱你，爱你，爱你，满脑子全是你。至尊宝，谁呀？我是紫霞呀。难道说我变宽了，你就嫌弃我了吗？没有，我喜欢宽的。你还是嫌弃我？哎呀，习惯习惯就好了。至尊宝，如果你要是不嫌弃我的话，过来抱抱我。我要说我抱不动，你能理解不？能理解。哎，那你过来亲我一下。我要说我没长嘴，你信不？哎呀，你还是嫌弃我，我该怎么办呢？看我的移魂大法。老弟啊，刚才是不是都听着了啊？老牛说爱我没毛病吧？没毛病。妥了，至尊宝啊，你俩该干啥干啥去，赶紧走吧，走走走走，我跟老牛还有事呢。老牛回家做饭去。老铁太太，你这敢戏弄我。哎呀，跟我俩亲吧的啊。早散着呢，扇子拿这话吓我几十年了，在我手呢，来人把那老娘们给我整下去。你把那扇子你给我，你干啥呀？哎呀哎呀，给你们惯的。老牛，你不是饿了吗？大哥，没啥事的话我俩先撤了啊。给我站住，今天谁也别想走。逼人太甚了吧，今天我就当着你的面对你说出三个字，我爱。啊，你们两个什么时候拜堂啊？紫霞，你看看你心目中的男人就是这么胆小，这么软弱，今天
我就替你杀了他，看叉呀！住手！哼，也罢，我得不到的女人，你也别想得到。这小身材白瞎了。子祥，子祥，至尊宝，我可能不行了。我原本以为我的意中人会是个大英雄，他会踩着七彩祥云来救我，我猜中了开头，却没猜中结尾。子夏，不是不救你，我若带上金箍变成齐天大圣孙悟空，就要了却人世间所有的情缘，变成孙悟空打死一百个牛魔王又能怎样？我还是不能跟你在一起。神通广大又能怎么样？还是不能跟你在一起。我还是一只猴子，我不想做猴子，我不想做猴子，我想要紫霞，紫霞，紫霞。天涯碧楼，永远再不来。无言独坐，放眼尘世外，鲜花总会凋谢。但会再开，一生所爱隐约。在白云外，呼海翻起我。子霞，至尊宝，在世间，你真的来了？难逃避，怎么会不来呢？小心，子霞。上阵，竟不可。或我应该相信是缘分，或我应该